我是小耿，今天我跟某人来到了一片广阔的沙漠，准备在这里生存一天。听说这里许多神奇的生物，不过这里可到处都是荒漠，生存起来不容易呀。开局送了一把磨刀千仞，不过这持剑的姿势怎么看起来怪怪的？不管了，有武器就行。前面有个箱子，里面是一些初始的工具和食物，全都拿上。身后还有一座现成的小屋，进去搜刮一番，看看有什么宝贝。这个箱子有好多花的种子，到时候可以制作一个漂亮的花园。楼上的箱子存放着野人图腾，还有20个星星礼盒，太棒了，相当于有了100次复活的机会。前面有个黑漆漆的生物，以前从来没有见过。野人守卫 ，Hello， 你是这里的保镖吗？负责保护我的吗？你是谁呀？我的目标是所有的野怪，不保护任何人。敌人的敌人就是朋友，能帮打怪就行。这里还有只可爱的红狸猫，会掉毛料。今晚的小船就是你啦，跑掉。前面有一面工具展示墙，所有的钻石工具和黄金工具，可惜有空气墙挡着。等等，试试能不能从下方挖进去。成功了，底下果然没有空气墙。那展示墙上面的工具就全都是我的啦。收获了一大堆珍贵工具，心情美滋滋。去其他地方逛逛。我的妈呀，河里怎么会有一只可怕的怪兽？看样子很强大。弱小的人类，要不是我不会游泳被困在水里，你已经是我的盘中餐了。那你还是乖乖在水里待着吧，我先走啦。哇塞，这里有一只大乌龟，宝石龟，难道它会掉宝石？走一下试试。不愧是乌龟，龟壳厚的根本打不动。掉落了2个蓝晶石，还有1个孔雀石块，要是能掉钻石块多好啊。下面去砍一些木头制作围栏，我发现一种特别可爱的生物，所以要把它们驱赶起来。可惜那2个树的木头根本不够，所以我要刺巨资，在商店里买4个红杉木种子。4个红杉树种一起可以长成大树，这样一来木头就够用了。搞定，用围栏围出一个圈就可以啦。哇，刚刚说的可爱生物就是这群咕咕鸡啦，用金饲料就可以把它们吸引过来，走路的姿势一摇一摆的，真可爱。把它们吸引进围栏里，我就能拥有一群可爱的宠物啦。